活得幸福的三大方法，今天要用 NLP 心理学还有美国心理学家的研究发现，记得一定要按赞、转发加收藏。第一个重点，开放的心态跟好奇心能够让我们感觉更幸福，能够让我们觉得我们对生活有更多的主控权。第二大重点，生活当中的同步性。同步性指的是你心中所想的事情在现实生活当中竟然就这么发生了，你一出门天空就放晴，你想要找车位马上就出现一个车位。觉察生活当中这些同步的小细节， NLP 当中贝特森的角度来看，可控性逐渐变大，更加迈向一元完整跟可控的状态。第三个重点，强化你各种各样的知识，通过各种不同的理论，更多资讯能够进到意识当中，发现生活当中更多的可控跟同步。免费线上讲座，扫码参加。